我站，我站在巍巍的灯塔尖顶，抚临着一片冷冷的苍茫，冷冷，冷冷的苍茫，在我的面前无尽的翻滚，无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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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滚。糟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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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整个太平洋汹涌的波浪。一万匹跟着排列的蓝马，呼啸着，呼啸着，呼啸着，疾奔过我的脚下。这匹衔着那匹的尾巴，这匹衔着，这匹衔着，这匹衔着那匹的，直奔向明明破破的天涯。明明默默的天涯，浩浩的天风，浩浩的天风，浩浩的天风，从背后好像一只带飞的巨鹰，带飞的巨鹰张翅，张翅冲向不忘的大海。于是位上崖顶的巨鹰，我就是那崖顶的巨鹰，我是迷蒙的八荒九盖。脚下旋向四方，水面轰的照亮。